不知道为什么，丁能通最近的烦事愁事特别多，突发事件也很多，当然都是因为这些突发事件使得他愁绪满心呢。谁能想到金冉冉会出事，而且出的是大事，让刘凤云对丁能通的印象一下子就不好了。因为刘凤云认为金冉冉的大肚子与丁能通有关，是丁能通干的。其实内心深处丁能通多冤枉啊，他恨不得把那个叫刚的男人砸碎了嚼着吃了。可是没办法，如果他把那个叫刚的人说出来的话，恐怕金冉冉就没法在刘大姐家待着了。怎么办？吞了这颗苦果吧。这边的事情还没有解决完，那边老婆依雪的电话打过来了，说已经到了北京。哎，屋漏偏逢连阴雨。没办法，丁能通跟金冉冉简单的交代了一下，马上就去会老婆。哼，不知道是庆幸还是更加忧愁，因为似乎别人都没有发现他跟罗小梅之间的真正关系，而更多的人把目光责怨都推在他和金冉冉身上。一个电话使得丁能通暴露了，暴露在他的老婆依雪面前。因为金冉冉实在太难受，打了一个电话给丁能通，还没有听清对方是不是丁能通，就在电话之中说：“哥，我疼。”依雪一下子就警觉起来。当然依雪是现代女人，她清楚有可能发生什么事，甚至比这还要更严重，于是愤然地离开了北京。偏偏又赶上了钱学礼，哎，怎么会有这么多的事儿呢？本来要接领导的，于是吩咐下属找于欣欣，于欣欣也出事了。真不知道这个世界究竟怎么了，难道所有的坏事全都集合在一起迎面向丁能通扑来吗？他怎么也不能相信平时和颜悦色打扮着流光水滑的于欣欣会干起了违法的勾当。于欣欣现在躲在哪儿呢？丁能通知道，由于黄梦然负责驻京办接待工作，与于欣欣关系不一般，于欣欣找到黄梦然，他不会袖手旁观的。不知道，但愿他没事。是啊，但愿他没事。丁能通着实看了一眼黄梦然说：“咱们走吧。”丁能通心里非常清楚，于欣欣一定是被黄梦然藏起来了，说不定就躲在东周什么地方。到首都机场接站很顺利，贾朝轩终于住进了北京花园的总统套，他觉得自己就应该住在这里，因为丁能通能空手套白狼入住北京花园，与他这个主管驻京办的常副市长的支持是分不开的。让丁能通想不到的是，贾朝轩此次进京除了带着秘书顾怀元以外，还带了情人苏红秀。当然为了避人耳目，苏红秀坐的是普通舱。中午丁能通为贾朝轩接风，黄梦然、白丽娜作陪，苏红秀打扮得楚楚动人，让白丽娜非常反感。白丽娜早就知道苏红秀是贾朝轩的情人，但是在席面上还轮不到你苏红秀摆贵夫人、官太太的架子。要知道我白丽娜才是东周第一夫人。白丽娜觉得第一夫人不准确，心里纠正成了第一情人。
他觉得低情人又浪漫又尊贵。推杯换盏之后，丁能通的手机响了，来电显示是石存山的号。他觉得石存山找他一定与肖伟被陈富忠恐吓有关，便起身说：“啊，你们慢喝，我接个电话。”“喂，存山，你找我？”“能通，我在北京花园呢。”“啊？”丁能通心里一惊，真的假的？骗你干啥？我就住在2111房间。哦，村山，我正陪贾市长吃饭，一会儿上楼看你。来的时候把白丽娜也带过来，我有话问她。这么说你是为白丽娜而来的？对，主要是为陈福忠恐吓一事取证。我明白了，他也在陪贾市长吃饭，吃完饭我和他一起去你房间。丁能通挂断电话，心想，既然石村山来北京找白丽娜取证，就一定会找肖伟取证，这说明东州市公安局对陈富忠这个黑老大要动手了。午宴散后，白丽娜因为与苏红秀斗酒已经有几分醉意，下午贾朝轩和顾怀远去国家开发银行见刘司长，丁能通让黄梦然安排驻京办车队，孟队长送贾朝轩，自己陪白丽娜去见石存山。丁能通惦记医院里的金冉冉，无心听石存山和同事一起问白丽娜被恐吓的经过，他寒暄后告辞，答应晚上请石存山吃饭，便一个人开车去了北京医院。贾朝轩从国家开发银行出来，没有回北京花园，而是直接去了王老家。他万万没想到中组部会派考核小组去东州考察李卫民，贾朝轩想做困兽斗，想阻止这件事。想来想去，对这件事能起一定作用的也只有王老了，便收集了大量关于李卫民官僚腐败的黑材料，想通过王老递到中组部。以周永年为首的中组部考核组对李卫民的考察并不顺利，考察期间考核小组接到了大量检举李卫民的上告信，信中对李卫民的攻击要多恶毒就有多恶毒。周永年感到这些检举信有恶人先告状之嫌，在与王元璋的谈话中，他把这些情况通报给了王元璋。不论这次对李卫民考察的结果如何，他都想请王元璋委婉地提示李卫民，在今后的工作中要注意工作方法，收敛锋芒，不要因性格的原因影响自己的政治前途。王元璋非常理解周永年的用意，他是不想让一个非常正直正派有魄力有前程的年轻干部被朋党势力扼杀。王元璋经过深思熟虑，觉得应该让李卫民知道这次考察的基本情况。周永年与李卫民谈话后，李卫民就坐不住了。关于农民减负问题，他一直想去黄县搞调研。考察结束了，李卫民兴冲冲地找王元璋咨询，因为这次下乡大概得一个多星期才能回来。李卫民一进王元璋的办公室，就发现王书记表情严肃，忧心忡忡的样子。李卫民觉得王元璋像是有什么心事，便小心翼翼地问王书记：“我要到黄县了解农民减负问题，大概要去十多天，你还有什么指示吗？”“哦，指示谈不上，只是想提醒你，在下面工作要讲工作方法。黄县的领导班子刚动，县委书记何振东
刚从西塘区上任，戴县长张铁男还有情绪问题啊，遇到问题有了矛盾，你要想办法去解决，去消除，去化解，千万不要发脾气使性子，硬干蛮干啊。爹是中组部考察组组长周永年同志让我转达的忠告啊。市委之所以将金桥区区长张铁男和西塘区区长何振东这一对冤家调到黄县任党政一把手，是肖红林在常委会上执意提出来的。因为张铁男和何振东采用不正当竞争手段，在争夺花博园选址问题上为筹建花博园设置了不少障碍，肖红林决定选址在琼水湖畔，让何振东很得意，觉得在与金桥区的较量中胜利了，高兴劲儿还没过就被调离了西塘区。唉，好在是黄县一把手，张铁男到黄县风头处在何振东之下，一直很有情绪。无奈他知道这是自己只知道局部利益而无全局利益必须付出的代价。对于张铁男和何振东的调动，王元璋是同意的，因为对于东州市来说，办好花博会就是头等大事，一切工作都要为办好花博会让路。何振东与张铁男闹得也确实不像话，让这对冤家搭班子就是让他们懂得局部利益与全局利益的关系，在一个槽子里吃饭，看他们还争什么。王书记，你的意思是让我和反对我的人尽量和平共处？可是我这个人嫉恶如仇，又是个急性子，说话从来不会遮遮掩掩的。李卫民苦笑道，我一而再再而三地跟你说过，明年就要换届了，我希望东州交给让党和人民放心的人，你以为我在和你打官腔？同志，凡事要讲政治智慧，如果不靠政治智慧，我们党能走过85年的光辉历程吗？元璋同志，我理解你的意思，我也知道哪些人在做我的文章，但是我到东州是来工作的，不是为了做给哪些人看的，更不能迁就那些邪恶的东西。我知道，正是因为东州的情况复杂，不容乐观，你才应该感到自己的责任重大。为民呐，我觉得老肖和朝轩走得太远了，我已经没有能力把他们拉回来了，但是我不希望你在与邪恶势力的斗争中有什么闪失，出什么意外，凡事要考虑周密一些，未雨绸缪，防患于未然，要学会保护自己啊。鲁迅先生还讲豪欠战呢，你应该清楚已经成了某些人的眼中钉肉中刺，万一你出了什么闪失，我无法向组织交代，更无法向东州的干部群众交代，而且还会给党的事业造成无法挽回的影响。你到黄县后可以认真考虑一下我说的话，我觉得你能想明白的。王元璋的话语重心长，对李卫民的触动很大，不能不引起他的深思。王书记，你的话我会认真考虑的，根据市公安局的取证调查，以陈福忠为首的北都集团根本不是什么民营企业，已经退化成带有黑社会性质的犯罪集团，贾朝轩与北都集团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啊，不排除充当黑社会保护伞的可能。我希望我们一起向省委书记林白同志汇报一次，我觉得除恶的时候到了。
好，我同意你的看法。等你从黄县回来后，你我还有大海同志一起专程向省里汇报一次，但现在还不能打草惊蛇。依雪从北京回来后，心情坏到了极点。他不相信丁能通会是个拈花惹草的人。要知道，自己一直以为在他心目中无人能替代的。他把自己闷在家中整整哭了一天，下定决心要与丁能通离婚。丁能通一直放心不下依雪，只好给一梅打电话，并实事求是地说了在北京发生的情况。一梅不相信丁能通是清白的，在电话里他大骂了丁能通，答应他去劝依雪。傍晚下班后，一梅便骑着自行车直奔依雪家。一梅有依雪家的钥匙，进家门时，依雪正蓬头垢面地躺在床上，望着天花板默默地流泪。雪儿，丁能通那个混蛋给我打电话了，我把他臭骂了一顿，别哭了啊，没什么大不了的。去，我要跟他离婚，他竟敢背着我跟别的女人扯，我成全他，我给他让道。屁话，你以为离婚是小孩子过家家呀？说离就离，你知道姐姐离婚以后多难多苦。我看你一个人过得也挺好。好个屁，雪儿，你不能感情用事了。哪个男人不拈花惹草？嗯，让我看，不拈花惹草的男人个个都是窝囊废。你看历史上的那些伟人，哪个一女人能纠缠得清？唉，当初你姐夫拈花惹草，我也是一气之下离了婚。其实我应该给他改错的机会，可是我一点机会也没给他，他那么求我，我都没给他。可是我忘了，我不给他机会，就是不给我自己机会。男人首先是动物，然后才是男人。你看那些公狮子，占有一大群母狮子；那些公猴子，也占有那么多母猴子。哎呀，其实，男人拈花惹草，未必就是爱呀恨呀的，跟憋了泡尿一样。憋得慌，就要找地方撒。拈花惹草，就是临时找个尿盆儿，尿完了就拉倒了，跟爱呀恨呀没有关系。你真让他娶那些女人，他才不干呢。雪儿，女人就要大气些，大度一些。女人要是小心眼儿了，苦的还是自己。丁能通一个人在北京飘也不容易，整天迎来送往的应酬，拈花惹草也是在所难免的。平时应该多去看看他，多关心关心他，你也应该从自身找找问题。姐，按你说的话，他还有理了啊？原谅他就是纵容他，以后他心里还能有我？雪儿，你才说错了呢，你原谅了他，他心里才愧得慌呢，就会收敛自己啊。你不原谅他，不给他改错的机会，他就吓跑了。雪儿，如果你心里不爱他可以，咱跟他一刀两断，问题是你心里能放下他吗？就是接受不了他和别的女人好。
说完，依雪趴在依梅的怀里，呜呜的哭了起来。雪儿，依梅慈爱的说：“姐给你讲个故事，这个故事是姐姐离婚后非常痛苦，同事看我难受，就请我去了一家酒吧。桌上的一张卡片上写的，姐看了以后想了很多，终于明白谁是你一生中最重要的人。”依雪从未见过依梅如此庄重过，眼睛炯炯有光，她慢慢抬起头，仔细地听起来。在美国的一所大学里，快下课时，教授对自己的学生们说：“我和大家做个游戏，谁愿意配合我一下？”一个女生走上台来，教授说：“请在黑板上写下你难以割舍的20个人的名字。”女生照做了，她写了一串自己的邻居、朋友和亲人的名字。教授说：“请划掉一个这里面你认为最不重要的人。”女生划掉了一个她邻居的名字。教授又说：“请你再划掉一个。”女生又划掉了一个她的朋友。最后，黑板上只剩下4个人：她的父母、丈夫和孩子。教室里非常安静，同学们静静地看着教授，感觉这似乎已经不再是一个游戏了。教授平静地说：“请再划掉一个。”女生迟疑着，艰难地做着选择。她举起手，划掉了自己父母的名字。“请再划掉一个。”教授的声音再度传来，这个女生惊呆了，她颤颤巍巍地举起粉笔，缓慢地画掉了自己儿子的名字。紧接着，她哇的一声哭了，样子非常痛苦。教授待她稍微平静后问道：“和你最亲的应该是父母和孩子，因为父母是养育你的人，孩子是你亲生的，而丈夫是可以重新去找的。但为什么他反倒是你最难割舍的人呢？”同学们静静地看着那位女同学，等待着她的回答。女生缓慢而坚定地说：“随着时间的推移，父母会离我远去，孩子长大成人后独立了，肯定也会离我而去。能真正陪伴我度过一生的，只有我的丈夫。”各位听众，刚才您听到的是广播小说《驻京办主任》，感谢各位的收听。李卫民的工作态度是极为执着和倔强的，说执着是因为他坚守他的个人原则，说倔强更是因为他坚守着他自己的个人原则，目的是一样的，但是这会在他的周围以及他的下属之中产生两种不同的态度，有赞同的，同样就有反对的。赞同的不一定推波助澜，而反对的则会给他造成障碍。中组部的考察组在东周遇到了重重困难。考察组刚到东周，写检举信的、上访的相关人数就逐渐增多，目标只有一个，那就是李卫民。不过在周永年的心中，他认为这些
都有恶人先告状之嫌。于是他通过王元璋辗转告诉李为民，注意工作方法，注意态度。王元璋也不希望失去这么一个非常好的工作伙伴，于是就把这个意思转述给了李为民。李为民既高兴又痛苦。高兴是因为组织上对他的信任，痛苦则是他要逼着自己做他不愿意做的事情。这是他李为民吗？在东周一个小屋中，医学非常痛苦，把自己关在家中已经有一段日子了，每天以泪洗面。当医梅推开他的家门，医学正在床上仰望天花板，泪水连连。于是医梅就以自己的亲身经历告诉医学，应该原谅丁能通，应该原谅像丁能通这样的男人，给他们一次机会。因为一梅深深的知道，陪伴着自己能够到老的只有丈夫。甚至她给医学讲了一个故事，这个故事就是要让她了解丈夫的重要性。当然这个测试并不一定是100%的，如果前提条件是你不爱你的丈夫或者不爱你的妻子，你有可能会保留下其他的人。而如果你在爱你的丈夫和妻子的前提之下做同样的测试，很有可能就是我们提到的结果。一梅讲完，医学沉默了很久，屋子里静极了，仿佛掉一根针都能听到。很显然，医学被这个故事深深触动了，因为他根本放不下丁能通，说出要离婚的话也不过是为了赌气。姐，我听你的。雪儿，这次你已经给他教训了，最起码他应该收敛一些。姐，你和石存山的事儿进展得怎么样了？石存山的心里还是放不下死去的段玉芬，或许案子破了，凶手绳之以法会好一些。我和存山之间还需要点时间。姐，他心里放不下玉芬，说明他是个有情有义的人，不像丁能痛朝三暮四的。你要把握好这份缘分呢。姐俩很少这么促膝谈心，这几年因为一个人带着孩子过，内心苦得很。对待婚姻，他最大的遗憾就是赌气放弃的。他不希望妹妹走自己的路。对待男人，平时看得紧一些，因为没有不吃腥的猫。何况主动决定的女人也不少。真要是发现男人犯毛病了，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宽容一些，或许什么事儿都过去了。这就是女人的命吧。丁能通不放心积雪，草草处理完金冉冉的事后，陪贾朝轩一起回东周。由于东周连降暴雨，飞机坐不成，只好坐火车。贾朝轩这次在北京待了一个多星期，期间与苏红秀、顾怀远失踪了三天。失踪这三天的行踪只有丁能通知道，因为贾朝轩走之前只告诉了丁能通。原来贾朝轩犯了赌病，
受水镜红的邀请直飞香港，再次登上了香港的赌船。这种事情贾超轩当然要避人耳目的，又要造成一种自己在北京跑步前进的假象，所以从首都机场飞香港没搞什么特殊化，送机的人只有丁能通一个人，接的时候也是由丁能通一个人开车去接的。在火车上，贾朝轩接到市政府值班室的电话通报，由于上游泄洪再加上大暴雨，黄县境内大柳河洪水爆发，形势危急。贾朝轩负责全市的抗洪工作，这种时候如果不火速赶往黄县就是自己的失职，他让司机开沙漠风暴到火车站接他。丁能通得知情况后，决定与贾朝轩一起去黄县。贾朝轩觉得丁能通点子多，就同意了。丁能通最清楚，他作为市政府副秘书长，此时和主管抗洪的常务副市长贾朝轩一起奔赴抗洪一线是责无旁贷的。苏红秀也想跟着去，被贾朝轩当场制止了。这又不是旅游观光，你跟着干什么？一句话把苏红秀的眼泪给噎了出来。好吧。司机把车开到了站台，贾朝轩、丁能通、顾怀远上了沙漠风暴。夜，风搅着雨，雨借着风，愈演愈烈。沙漠风暴在风雨中前行的十分艰难，前后大灯开着，但照不很远。前窗挡风玻璃上一直雨水如注，挖雨器不停地扫动，但仍无法看清前方。在车上，三个人分别给家里打了电话。丁能通在给萧红林当秘书期间，几乎每年雨季都要往黄县跑几趟，一到那时，医学的心就提到了嗓子眼儿。这次听丁能通说一到东州火车站就和贾市长去黄县抗洪，心就又提了起来。什么拈花惹草的事儿都抛到了九霄云外了，一个劲儿地嘱咐他要注意安全。有了医学的嘱咐，丁能通的心里热乎乎的。小江啊，能不能再快点？贾超轩催促道。贾市长，再快点就出事了。司机小强说，路上顾怀远一直用手机与黄县县委书记何振东、代县长张铁南联系，好不容易联系上了才知道市委副书记李卫民也在黄县坐镇指挥抗洪抢险工作。啊，他什么时候去的？贾朝轩问。啊，李书记去黄县已经一个多星期了，是为农民减负问题搞调研的。旁边的顾怀远解释道。贾朝轩显然对李卫民抢了自己的先机有些不悦，他一直认为大洪水也是大机遇，搞得好既有群众的口碑又有升迁机会，是捞取政治资本的最好机会，最好是遇到了危险又化险为夷。共产党就缺这种典型了，媒体一宣传，领导一批示，不生也得生了。李卫民不会不懂这个道理，刚刚被中组部考察组考核完，抓住这次机遇好好表现一番，说不定就……唉，贾朝轩越想越生气，大有寄生于何生亮的慨叹。沙漠风暴一到黄县县界，一辆桑塔纳开着车灯在公路口等候。顾怀远打开车窗，冒雨伸出头问：“哎，是县政府办公室王主任吗？”桑塔纳车内伸出一个人头来，回答：“顾秘书，
我是老王，跟我走吧。丁能通听着这熟悉的声音，气就不打一处来，心想，哼，就是这个王主任串通钱学礼给自己写举报信啊，举报自己与罗小梅有不正当男女关系，混蛋，找机会再收拾你。丁能通暗自骂着，两辆车在雨幕中向县政府大院驶去。县政府王主任引领众人走进县政府大楼时，众人从一楼就听见三楼会议室李卫民正在讲话。王主任见了丁能通有些不自然，就像耗子见了猫似的，一副做了亏心事的样子。王主任，最近又给谁拉皮条了？丁能通揶揄道。丁秘书长取笑了。王主任一脸堆笑地说。怎么，王主任还会拉皮条？贾超轩开玩笑地问。顾怀远一听就知道丁能通对上次的举报耿耿于怀，看来他这么不给王主任面子，说不定王主任确实就是举报丁能通的那个人。丁哥，王主任和驻京办的钱学礼可是一单挑啊。顾怀远附和着丁能通说。哦，怪不得，王主任，我们钱副主任可是拉皮条起家的。丁能通这话是有所指的，因为钱学礼是袁西藩一手提拔起来的。东周官场上无人不知袁西藩的外号叫西门大官人，两个人实际上是一丘之貉，没少祸害良家妇女。王主任被丁能通说的敢怒不敢言，索性不再搭茬了。县政府办公室的墙上挂着黄县地势图，李卫民站在地图前正在布置任务。同志们，经过居民们一天的努力，有三处险段已经得到控制，还有两处最危险的地段居民们正在抢修，特别是牛家屯粮库段最为危险。大流河在这里是个急转弯，河水宽阔湍急，一旦进溢，牛家屯粮库不保，并威胁着下游三个镇11000亩耕地和37000人的安全，抢险迫在眉睫呀。这时贾朝轩、丁能通和顾怀远急匆匆地走了进来。朝轩呐，你来得太好了。啊，卫民，情况如何？贾朝轩焦急地问。情况十分危急啊，目前有东西两处险情。这样吧，朝轩，我们分头行动。田南同志，你跟贾市长去前插镇大堤，镇东同志跟我走，去后插镇牛家屯大堤。事不宜迟，我们必须马上上堤。贾市长，你看怎么样？李卫民一口气说完，看着贾朝轩。啊，卫民啊，就按你说的办。何振东，你要注意李书记的安全。知道了，贾市长，我们一定会保护好李书记的。何振东信誓旦旦地说。朝轩呐，你要注意安全呐。同志们，出发。李卫民说完披上雨衣大步走出会议室。大柳河河水汹涌向前，把河岸整棵整棵的大树连根拔起，狂傲不羁的河水像无数脱缰之马，抖动着黑色的脊梁向前狂奔。洪峰发出惊雷般的吼叫，洪水夹带着泥腥味和腐殖烂叶迎面扑来，直透灵魂。李卫民身披雨衣，扛着编织袋与居民奋战在一起。在暴雨中，在狂风中，抗洪大军顶着炸雷，迎着闪电，像一层黑色的蚂蚁奔忙着，呼喊着，装土、运土雷草袋，
夯实，再装土，再运土，又加一层。一条编织袋装满了，第二条编织袋很快伸在铁桥下面，一条草袋刚摆上围堰，第二条草袋又摆上去了。一个人累倒了，也不知从哪里又钻出了什么人，又顶了上去。人群中，何振东穿着雨衣跑到李卫民身边，气喘吁吁地说：李书记，南岸多处直堤，几个乡镇已经汪洋一片了，北岸又多了两处险段。振东同志，北岸的群众撤离的怎么样？李卫民关切地问。李书记，已经全部撤离了，北岸绝不能决堤，一定要保住牛家屯粮库。李卫民说完，扛起一个编织袋冲向最危险的地方。何振东望着李卫民摇摇晃晃的背影，抹了一把感动的泪水，自己也扛起一个编织袋冲入人群。在前插镇大堤上，丁能通陪贾朝轩在军用帐篷里仔细地看着地势图，手里的烟已经燃掉了一大半，长长的烟灰即将掉落。军用帐篷外，居民们正在搬运编织袋、石头、铁丝网。突然，帐篷外的一阵喊叫，一队劳改犯排队跑了进来。贾朝轩走到军用帐篷门口，不解地问：能通啊，怎么来了这么多劳改犯呢？啊，听张铁男说，附近有个看守所，这是司法局支援我们的。怀远，把张铁男叫过来，乱弹琴啊，还嫌大堤上不乱呢？万一劳改犯借机闹事或借机逃跑，不是给抗洪抢险添乱吗？顾怀远应声跑了出去。不一会儿，顾怀远和张铁男跑了过来。贾师长，有什么指示啊？张铁男气喘吁吁地问。乱弹琴，赶紧把劳改犯换下去。贾师长，这些劳改犯每年都参加抗洪，打桩都是好手啊。那也不行，报道出去影响不好啊，出了事也不好向他们的家属交代。好吧，我马上通知他们回去。铁男呐，别看现在雨小了，但是洪水流量很大，水位高，风力大，浪高一米左右，风向直冲大堤啊，应该每隔一米打一个木桩，上面捆草把、柳条包啊，做防浪隔离带，再被淘刷堤坡处陈铺木工布做层面，用个冷石带对堤坡进行护气，就这样才能有效地控制风浪对堤坡的冲刷。张铁男应了声明白，便掉头跑进奔忙的人群中。丁能通暗自佩服贾朝轩内行，不愧是主管抗洪抢险的领导。张铁男以前在金桥区当区长时没与洪水打过交道，显然经验不足，贾朝轩指挥若定，颇有大将风度。抗洪抢险的大军又奋战了整整一天。深夜，天仍然阴沉着，贾朝轩站在大堤上，大河奔流，四周漆黑一片，只有大堤上临时拉起的几个电灯在风中摇曳。贾师长，洪峰已经顺利通过黄线，大堤保住了，您赶紧下堤吧。张铁男兴奋地说。嗯，李书记那边怎么样了？贾朝轩关怀地问。啊，刘家屯那边安然无恙，李书记已经下堤了。这时司机小江慢慢把车开过来，大堤只比车宽一点，而且非常泥泞，几个人上了车，车就往下沉，根本无法前行。贾师长，我看坐车更危险，莫不如下来走下去。丁能通建议道。
能头说的对，黑灯瞎火的啊，万一车翻到河里，咱们可就都光荣了。铁男，官员，下车。贾朝轩说完，第一个下了车，在夜风中听着滔滔河水声，深一脚浅一脚的往前走。丁能通心里有一种悲壮感觉，心想果真车毁人亡在抗洪大堤上，也是老天的造化，起码这种死法重于泰山。走着走着，贾朝轩站住了，他说啊，你们等我一会儿，我尿泡尿。我也尿一泡。张铁男跟着说，于是几个人全都掏出家伙尿了起来。丁能通挨着张铁男，一边尿一边说，铁男，你们办公室王主任你得加点小心了。啊，怎么了？这个人可是写匿名信的高手，林大可都吃过他的亏啊。啊，那老林怎么不废了他？嗨，没来得及就调走了，不然还不一定离开黄县呢。丁能通添油加醋的对王主任一顿数落，张铁男对王主任顿生几分厌恶之感。好啊，我最讨厌那些动不动就写匿名信的人，这种人在我身边我还真不放心，干脆调到黄县驻京办当副主任，让罗小梅归拢他吧。铁男，有你的，他那么大岁数，让他背井离乡去北京，比撤了他还难受，再说他也不是那块料啊。嗨，这种人离得越远越好，眼不见心不烦。这时一股贼风吹过来，除了贾朝轩，几个人都吹湿了裤子。哎呀，一看你们都没经验啊，老农民有一句话你们没听说过？贾朝轩嘲笑着说，什么话呀？顾怀远笑着问，顶风拉屎，顺风撒尿。贾朝轩说完，众人哈哈大笑。各位听众，刚才您听到的是广播小说《驻京办主任》，感谢各位的收听。洪水是灾害，而东周这一次遭受了洪水灾害，特别严重的就是黄县。唉，这难得一遇的洪水灾害被贾朝轩看作的是一次政治机遇，而在李卫民的眼中则只是一味的想要战胜他，其他的目的没有。也许这就是两位领导战略的不同角度吧。李卫民身先士卒，和居民们一块扛沙袋运沙包，而贾朝轩呢则是坐在指挥帐内。但是不同的是，两个人都取得了成功，因为贾朝轩有丰富的抗洪经验，他指挥着下属实施了有效的抗洪措施，结果是大堤保住了。正当他感觉到松了一口气的时候，没有忘记问了一下李卫民那边的情况，回答是李卫民那边也保住了，而且李卫民已经下大堤了。众人全都松了一口气。要知道，如果被洪水冲破了大堤，他们各自要肩负的责任以及老百姓遭受的苦难是无法想象的。洪水就像是一头猛兽，它肆无忌惮地侵蚀着大地，吞噬着生命。终于滔滔的洪水在他们眼前过去了，贾朝轩他们取得了成功，而且是在一片又一片的笑声中让洪水远去的。一句非常有意思的话给每个人留下深刻的印象，那就是顶风拉屎，
顺风撒鸟。沙漠风暴驶进县委招待所大院，县委书记何振东等县领导正在等候贾朝轩和丁能通。见贾朝轩、丁能通下车了，何振东赶紧迎了上去。李书记到了吗？贾朝轩下车就问。啊，李书记说，明天省里有个重要的会，简单吃点饭，连夜赶回东州了。何振东无奈地解释道。你们怎么不拦住他呀？啊，这黑灯瞎火大半夜的，万一出了事怎么办？贾朝轩训斥道。我们拦了，可实在是拦不住啊。何振东委屈地说。李书记要是出了什么事，我可饶不了你们。贾朝轩严肃地说。贾市长，李书记已经走了，您先消消气，先吃饭吧。张铁男满脸堆笑地说。贾朝轩被众人簇拥着一边往招待所里走，一边想，好你个李为民呐， 啊你这是不愿意与我贾朝轩为伍啊？什么省里有重要会议？骗谁呀？有重要会议我会不知道？小样，黑灯瞎火的也不怕遇上鬼。餐桌上摆满了山珍海味，丁能通刚从抗洪大堤上下来，心想，这要是李为民在啊，非掀桌子不可。多亏李书记连夜赶回省城了，不然与贾朝轩又有一变呐。啊，铁男、振东，搞得这么丰盛，有没有酒啊？丁能通大气的问。有啊，哎呀，丁秘书长想喝什么酒都有。何振东夸口地说。啊，那就上茅台吧，贾市长是最喜欢喝茅台的。丁能通当驻京办主任，早就摸透了每位领导的口味。王元璋喜欢喝干红，萧红林喜欢喝洋酒，什么威士忌、轩尼诗来者不拒。李为民平时不喝酒，只是宴请时喝一点。袁西藩号称啤酒员，自己能喝一打。邓大海呢，他是喜欢喝白酒，不分牌子。人大主任赵国光是全能型的，市政协主席张宏昌独爱竹叶青，贾朝轩对茅台是情有独钟啊。好，就上茅台。贾市长，我们这里的茅台都是从茅台总厂进的，绝无赝品。张铁男吹嘘道。真的假的呀？啊，我可是品茅台的专家啊，有假我可重罚。贾朝轩开玩笑地说。贾市长，您尝尝就知道了。何振东殷勤地说。好吧，大家坐吧，这两天可把我累坏了。今晚你们几个得陪我好好喝几杯。啊，贾市长，铁男和振东一个是酒神，一个是酒仙，在县区长里喝酒是出了名的，怕是东州官场上没有人能喝过他们。丁能通介绍说。谁说的啊？林大可号称酒鬼，他们俩未必就是对手啊。贾朝轩辩解说。贾市长，我和老何是半斤对八两，林大可是一斤啊，我们甘拜下风，甘拜下风。张铁男谦虚地说。丁能通听了心里好笑，心想，明明林大可不是对手，为了顺着贾朝轩，这哥俩连喝酒都不敢呛贾朝轩的茬儿。哎，官场诡谲的懦弱都是乌纱帽闹的呀。众人推杯换盏喝了一气，何振东和张铁男哪肯放过这么好的溜须拍马的机会啊。贾市长，我们就佩服您没架子，同我们感情上没距离，特别平易近人。何振东恭维地说。是啊是啊，贾市长为人实在直爽，不来假动作，我们当下级的实在是服您。张铁男附和着说。
拿什么架子啊？贾朝轩得意地说，当领导的啊，贵就贵在以诚待人，上下级只是个分工。组织上若是现在宣布你们哪位来当市委书记，我贾朝轩马上听你们的。不敢，不敢，不敢。何振东和张铁男连忙摆手说。丁能通心中好笑啊，心想官场上什么时候拿架子是最有学问的，会当官的人都会拿官架子，平易近人也是官架子的一种，而且是上级领导的专利，因为上级领导与下级同桌吃饭，那叫贴近群众，平易近人。下级要敢与上级领导同桌吃饭，那叫不懂规矩，大不敬。所以没有官架子往往是最大的官架子，是更高级别领导作秀的法宝。酒足饭饱后，何振东、张铁男、丁能通和顾怀远陪贾朝轩走进了房间。房间面积有300多平米，装修豪华之极。哎，贾市长，这是我们招待所的总统套，条件有限，您就将就一宿吧。什么？将就一宿？丁能通听了差点喷出来，心想真他妈能整景啊，招待所也设总统套啊，条件不错嘛。对，我就反对一些领导到了基层讲条件受不了委屈啊。你们也辛苦了，赶紧回去休息吧。众人走后，贾朝轩说完打了个嗝，自言自语道，妈的，茅台真是他妈的好东西，喝这么多还觉得自己像个人。何振东和张铁男又陪丁能通走进房间，这是一间豪华套，装修非常讲究。能通，要不要把怀远叫过来，咱们打几圈啊？让我们哥俩给你点点炮。张铁男瓮声瓮气地说，啊，算了吧，小心你们那个王主任给你们写匿名信，他可是一封匿名信赶走了林大可，没有他那封匿名信，你们哥俩也不会好端端的来到这穷乡僻壤遭这份罪。啊，铁男，真有这事儿？何振东吃惊地问。老何，别忘了驻京办是东州的第二行政中心，南通说的话没错。张铁男认真地说，这种人还不敢立远远的，留在身边害自己啊。啊，何振东厌恶地说，啊，你们俩也不用草木皆兵，我一直认为有人告状的领导不一定是好领导，但是没有人告状的领导绝对不是好领导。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干事就得罪人，是不是？你们品一品，被告的领导哪个不是想干事儿、能干事儿，而且能干成事儿的？丁能通一阵忽悠，搞得何振东和张铁男一阵眩晕。哎，果真是秘书长有水平，说话条条是道，深刻深刻。何振东和张铁男恭维道，啊，所以啊，小人不出以前麻将就免了，什么时候你们俩到北京，我请你们打高尔夫。能通啊，林大可走了，你这个驻京办主任还要一如既往的对黄县驻京办多多关照啊，我们之间的感情不比林大可差吧？何振东套近乎说，您放心，只要我丁能通在北京干一天，黄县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这时一辆奥迪车在夜幕的公路上疾驰，李卫民坐在副驾驶的位置上，唐秘书坐在后排，两个人都已经沉睡了。司机非常疲劳地开着车，也许是想提提神，
他拿起放在手刹旁边的烟盒，抽出一支烟，正在点上火之际，对面一辆大卡车呼啸而过，大灯如闪电一般刺了过来，司机一激灵，往右一打轮，砰的一声，车撞断路边的大树，翻进了旁边的深沟里。早晨，丁能通正在房间洗漱，手机响，他赶紧擦干脸上的水，接电话。喂，哪位？能通同志，我是王乐章。啊，王书记，你好。丁能通没想到，一大早市委书记会给自己打电话。能通啊，我知道你陪贾朝先同志到黄县抗洪去了，一定很辛苦。我给贾朝轩和顾秘书打电话都没有开机，你赶紧请朝轩同志听电话。啊，王书记，您稍等。丁能通听王元璋的口气很严肃，又很悲哀，像是出了什么大事。他不敢怠慢，快速跑向贾朝轩的房间。贾朝轩一边接过电话，一边伸着懒腰。王书记啊，我是朝轩，让您久等了。贾朝轩刚寒暄完，突然表情变得非常惊愕，像是听到了什么惊恐的事情。听着听着，一屁股坐在了床上，良久没有说话。贾师长，出什么事了？丁能通试探地问。李书记出事了，昨天夜里回东州的路上出了车祸，由于司机过度疲劳，撞到一棵大树上，翻到了沟里，车毁人亡。啊！丁能通听后惊呆了，他做梦也没想到会出这么大的事，难怪王元璋给自己打电话的口气这么沉重。李卫民一死，一定会给东州官场带来巨大的动荡。想不到世事难料啊，人生真是福祸相依呀。怀仁，赶快回东州。贾朝轩看了一眼刚刚进屋的顾怀远，说：“您还没吃早饭呢，到什么时候了还吃早饭？”贾朝轩气哼哼地说：“到李卫民家看望的人很多，王元璋、贾朝轩、邓大海都坐在沙发上，吴孟玲坐在床沿上，墙上挂着李卫民的遗像。”王元璋悲痛地说：“对不起，孟玲，我这个当班长的没照顾好卫民呐。”吴孟玲抹着眼泪说：“卫民有这么一天是早晚的事，他这个人太认真，干事太平民。前两年上野城着大火，他刚做完阑尾炎手术，还没摘线，听说着火了，他捂着肚子就去指挥救火去了。这次抗洪，他要是在黄县休息一晚上，也不至于，不至于。”说着抽泣起来。贾朝轩愧疚地说：“都怪我从大地上下来晚了，否则也不会出这事儿。”哎，邓大海伤心地说：“嫂嫂，卫民同志
是好样的，你可得挺住。吴梦玲摇了摇头说：王书记，朝雪，大海，你们忙去吧，我能挺住。上午为悼念李卫民同志，市委专门召开了常委扩大会，参加会议的有王元璋、赵国光、萧红林、张鸿昌、贾朝轩、袁希帆、邓大海等。王元璋动情地说：同志们，卫民同志离我们而去了，这几天我的脑海里常常想起他说过的话，只有到最基层的地方才能了解到最真实的情况。万事民为先，不仅能一时清白，还要能一世清白。做官先做人，这里的人指的是我们共产党人呐。为民同志一生，无论是做人、从政、善民、律己，都是我们学习的榜样。省委已经决定要掀起向李卫民同志学习的热潮，我们要以李卫民同志为榜样，做勤奋学习、善于思考的模范，解放思想、与时俱进的模范，勇于实践、锐意进取的模范，真正做到严于律己、率先垂范、立党为公、执政为民，做到权为民所用、情为民所系、利为民所谋啊。今天这个常委扩大会，大家都谈谈自己与卫民同志的差距吧。李卫民的牺牲对东周百姓震动很大，人民无不为失去一位好书记而感到悲痛惋惜。然而萧红林似乎并不以为然，因为在他心目中有更重要的一件事让他火冒三丈，那就是陈复忠斗胆包天，居然威胁自己的儿子，恐吓自己的情人。东周的天下到底是谁的？邓大海和石存山到萧红林办公室汇报完后，萧红林鼻子都气歪了，他大骂丁能通这么重要的事不向他汇报，对郑卫国吼道：让丁能通到我办公室来一趟。大海，北都集团在花博会招标过程中采用恐吓、威胁等手段，威逼十几家公司退出竞标，明显是带有黑社会性质的犯罪组织。那个陈复忠斗胆包天，敢把枪逼在我儿子头上，何等猖狂！在东周，市长的儿子都没有安全感，老百姓何谈安全感？萧红林怒气冲冲地问：红林，你批评的对，都是我工作做得不好，对黑恶势力打击不利。其实我们也早就把目标锁定到北都集团董事长陈复忠身上，只是……邓大海内疚地说：只是什么啊？只是他们背后有靠山，有保护伞是吧？萧红林黑着脸说：你少用打击不力这种不负责任的词推卸责任。我告诉你，几乎在每一个有黑社会性质的犯罪集团后面都有一张渗透到党政部门或执法机关的关系网，都有一些腐败分子充当保护伞，
你们不仅有责任打黑，而且有责任打反。红林呐，是我这个主管副市长的认识没有跟上去。邓大海检讨地说，这个陈福忠号称黑白两道都好使，关系网复杂，我们每当把目光集中到陈福忠身上时，都有来自方方面面的压力干预办案。这几年北都集团私藏枪支弹药和管制刀具，巧取豪夺，暴敛钱财，伤害无辜，称霸一方，人员固定，组织严密，是建行中山支行行长段玉芬和办公室主任刘可欣就死在陈福忠的打手手下，手段极其残忍呐、啊！看来东州市的打黑除恶已经提到议事日程了。大海呀、啊，我希望市公安局重拳出击，还东州市人民一片蓝天。各位听众，刚才您听到的是广播小说《驻京办主任》，感谢各位的收听。谁都没有料到，李卫民牺牲了。他是牺牲在返回到东州的路上，原因是因为司机疲劳驾驶，对面驶来了一辆大货车，大货车的灯光照得司机睁不开眼睛，他只能快转弯，结果撞在了一棵大树上，而翻到了沟下。李卫民、司机和秘书小唐全都离开了人世。这个消息无疑对东州来说是爆炸性的新闻，因为这么一个为人民、为党的好干部逝去了，简直就是一个重大的损失。而且，李卫民的去世也会给东州未来的政坛增加很多变数。唉，世事难料啊！丁能通看着眼前的一幕又一幕，一件又一件事情，非常的感慨。是，就像那句谚语说的一样，一个人在得到的同时，也同时在失去着。是，李卫民即将要得到更高的权位，但是还没有得到权位之前，就失去了自己的生命。很多人都为之惋惜，最惋惜的要数市委书记汪元璋，因为没有什么意外的话，未来的市委书记就是李卫民了，而且汪元璋非常放心把自己的大印交给李卫民，而现在能够接替李卫民的又能是谁呢？另外一件事也在同期发生着，这件事就是陈福忠用枪威胁萧红林的儿子。萧红林已然知道了，他暴跳如雷，他非常气愤，甚至如果陈福忠就在他的面前，他一定要扑过去把他捏碎了。邓大海向他汇报，并且时不时在做着检讨，但是萧红林哪肯听得进去，他已经下定决心一定要除掉东州的黑恶势力。萧市长，目前还有一定难度。石存山插嘴道，什么难度？萧红林严肃地问。啊，陈福忠是市人大代表，抓捕一事必须取得市人大的支持。邓大海补充道，好，咱们双管齐下，抓紧向人大汇报，只要犯罪分子犯罪事实清楚，人大会支持的。随后
我已和人大主任赵国光沟通一下。萧红林用命令的口吻说。邓大海和石存山的目的达到后，起身告辞。两个人刚走，丁能通气喘吁吁地赶来了。他是从纺织厂那块地赶来的。丁能通专程找了一趟新泽金的小舅子，因为钱学礼索贿一事，光听罗小梅这么一说不行，一定要有证据。接触一下新泽金的小舅子，目的是想察言观色，感觉一下罗小梅说的有没有水分。丁能通一进门，萧红林就劈头盖脸的揶揄道：“丁主任，又陪贾市长下棋去了？”丁能通在电话里已经从郑卫国那里得知邓大海、石存山来过了，他马上意识到萧红林一定是为萧伟被陈福忠恐吓的事生自己的气了，早有了心理准备。老板，生我气了？没汇报，是怕您着急上火，毕竟没出多大事儿。丁能通小心谨慎地解释道。什么？枪都顶到脑袋上了，还叫没出大事？我看你这个驻京办主任也干到头了。我问你，贾朝轩这次去北京到国家开发行找刘司长催贷款的事儿，然后又拜访了谁？去了哪儿？嗯？萧红林黑着脸，用阴郁的目光看着丁能通问。丁能通心里清楚，李卫民的死把萧红林的目标又集中到了贾朝轩的身上。看来，萧红林与贾朝轩终有一搏。今天如果不说实话，恐怕过不去，因为萧红林未必不知道贾朝轩到北京后的去向。丁能通把心一横，心想：眼下的形势必须说实话呀，何况萧红林对自己有知遇之恩啊，在感情上也不亚于父子啊。于是丁能通将他所了解的有关贾朝轩在北京的活动一五一十地说了一遍。老板，您让我留心贾市长，我一直没敢怠慢，但是我这个人您最了解，不说没有谱的话，不做没有把握的事，您待我有知遇之恩，我怎么能辜负您呢？丁能通说的有情有理，萧红林的气儿自然消了一大半。能通啊，不是我怪你啊，你虽然跟我多年，但毕竟年轻，我怕你被人利用了啊。官场上向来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一招不慎，满盘皆输啊。厦门远花大案就是最好的例证啊。老板，我是您带出来的，吃水不忘挖井人，谁亲谁近我分得清。有你这句话我就放心了，和姓贾的该怎么亲近还怎么亲近，别忘知己知彼，百战百胜。丁能通走后，袁西藩迈着八字步走了进来。自从袁西藩老伴死后，他似乎比以前精神了许多，面色红润，神清气爽。老袁啊，你来得正好，我正要找你呢。萧红林将手一让，请袁西藩坐了下来。老萧，你说李卫民死得多不值啊，不在市委好好当他的副书记，东一趟西一趟的乱搞名堂，本来啊抗洪抢险没他的事，他非到黄县凑热闹，结果把命给搭上了，要么怎么说还是本分点好。袁西藩一边念三七
一边扔给萧红林一支烟，又拿出打火机给他点上火，继续说：中组部考察组刚考核完他，如果不出意外，说不定这次就上去了。哎呀，真是人算不如天算啊。季凡，李卫民上去了对你有什么好啊？他不会容忍你挡他的道，也不会与我们和平共处。他的性格是桀骜不驯，这种人要是当了一把手，下面的人就别活了。萧红林恶毒地说：红林，我听说姓贾的这次去北京，又去香港了。袁熙帆诡谲地问：老爹，你消息够灵通的了，消息是从哪儿来的？萧红林眉梢挑了一下问：驻京办的老钱可不是省油的灯啊，他有点眼观六路耳听八方的本事，是个可用之才呀。西凡，这个钱学礼人品可靠吗？如果可靠，每天叫到我办公室唠一唠。如果真是可用之才，我可真想派他个大用场。萧红林说完，用刀子一样的目光扫了袁熙帆一眼。哎呦！袁熙帆被看得心里激灵一下，仿佛中了寒气。红林，派什么大用场啊？袁熙帆警觉地问。熙帆，你可是排在贾朝轩的后面，论资历论能力你都该上了。萧红林用诱惑的口吻说：红林，你的意思是？袁熙帆似懂非懂地问。在东州市云水大街上，灵车车队缓缓而行，天上下着淅淅沥沥的小雨，马路两侧老百姓自发地站在公路两旁，为他们心中的好书记李卫民送行。不少人眼泪伴着雨水，无比悲痛。以周永年为首的中组部考察组成员也参加了李卫民的葬礼。丁能通参加完葬礼后，匆匆赶往东洲机场，登机时遇到了周永年。周永年像是心情很沉重的样子，看来李卫民的死对他有很深的触动。没想到备受中央领导重视却在东洲备受争议的李卫民会是这样一个结局。丁能通在葬礼上见到周永年时，两个人只是握了握手。今天在回北京的飞机上巧遇，丁能通自然想从周永年这里打探些关于东周官场的消息。他搭讪着与周永年身边的乘客换了座位，满脸堆笑的坐在周永年身边。丁能通，你和金冉冉的事我听刘凤云说了，你这事儿干得够缺德的，要不是凤云劝我给你一次机会不让声张，我非跟王元璋萧红林说说不可。没想到你还有拈花惹草的本事啊，是不是觉得今天的前程来得太容易了？我警告你，色字头上一把刀，小心别掉了脑袋。周永年毫不留情地说。丁能通听的脸一阵红一阵白的，心想：我待人受过亏不亏呀？但是自己确实有拈花惹草的事儿，心虚啊，
好在周永年不知道自己与罗小梅的事儿。能通啊，我希望你多学学李卫民，这些天他的音容笑貌一直在我脑子里萦绕着，其实我和他不过见了两三面，但是你能感到此人身上的人格魅力，有一种巨大的冲击力。我找别人了解他时，很多人都很佩服他的为人呐，说他工作作风是万世民为先，口头禅是只有到最基层的地方才能了解到最真实的情况。座右铭是做官先做人，不仅能一时清白，还能一世清白。他说的人其实就是我们共产党人呐。李卫民的一生，无论是做人、从政、善民、律己，都是我们学习的榜样。他的死是东周人民的一大损失，就这样一个好干部居然有那么多人诋毁啊！这些人也严称党的事业、人民的利益，其实谋的不过是一己私利，为了一己私利甚至置党纪国法于不顾，简直是胆大包天呐！这些人迟早是要遭天谴的。能通，你还年轻，我希望你好自为之啊。周永年的话分明是有所指，丁能通心里暗自揣摩，在东周官场上谁会置党纪国法于不顾？难道是贾朝轩和萧红林，或许还有袁熙帆？这些人与自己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这些人要是出事，自己当然要好自为之了。或许周永年在危言耸听，不过陈富忠与东周官场上许多有头有脸的人都有来往，甚至是极密切的来往。如果陈富忠被抓进去一开口，东周难免要发生一场大地震呐。周大哥，听您的口气好像东周官场要出事啊。丁能通试探地问。能通，送你一句话，袁小人亲君子。周永年说完闭上眼睛，不一会儿就打起了呼噜。哎呀，丁能通一下子明白了，这次周永年虽然到东周考察李卫民，却在考察过程中了解了大量东周官场上的情况，正面的负面的他可是奉旨行事，回去交差时要把了解到的情况一五一十的向中央领导反映，如果把李卫民对立面的情况反映上去，中央领导不可能无动于衷，说不定一段批示就会有天兵天将杀到东周，到时候在东周就会有十面埋伏，也会有人四面楚歌呀。丁能通越想越紧张，脑门子上渗出细汗来。这几天陈富忠老是做噩梦，不是梦见自己被碎尸扔在了河里，就是被碎尸后埋在赵家沟垃圾填埋场，而且经常梦见段玉芬一袭白裙披头散发地站在自己面前说：“陈富忠，你死到临头了。”果然午夜时分，他接到林娟娟的电话，让他到步行者酒吧见面，有重要的事情告诉他。陈富忠赶到酒吧时，林娟娟正躲在一个角落里喝咖啡。陈富忠坐在林娟娟对面，没好气地问：“什么事啊？这么晚约我出来？”林娟娟用手指按着自己的嘴嘘了一下，示意陈富忠小声点。忠哥，不好了，你快跑吧。
林娟娟鬼鬼祟祟地说：“什么事啊？大惊小怪的啊？”陈副中故作镇静地问：“袁市长让我给你透个信儿，不过他说我告诉你之前，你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林娟娟卖了一个关子，一边喝咖啡，一边凝视着陈副中。陈副中明显感到林娟娟今非昔比了，与他说话的神态也少了几分恐惧。哼，看样子被西门大官人滋润得不错。什么条件？陈副中不耐烦地问。让我嫁给袁熙帆。林娟娟恳切地说。那个东西对你怎么样？挺好的。他比你爸年龄都大，你愿意？钟哥，我知道你一直心疼我，不过你毕竟不能娶我，还是放我一马吧。林娟娟近乎恳求地说。好吧，什么事？你快说。陈副中早就对林娟娟嫁给谁不感兴趣了，他感兴趣的是林娟娟提供给他的信息。钟哥，公安局要抓你，说你是黑社会，你快点跑吧。林娟娟有些紧张地说。他们没有证据，凭什么抓我？陈副中的心都揪到嗓子眼儿了，还故作从容地说：“你用枪顶过肖伟的头吧。”肖红玲气坏了，非要收拾你。另外，黑水河大桥下面的两颗人头，公安局已经破案，知道是你干的。钟哥，你快跑吧，跑晚了就没命了。哎呦，林娟娟的话，句句都像子弹一样射向陈副中。陈副中觉得自己做的梦果然应验，他和林娟娟分手后，一个人漫无目的的开着车，不知不觉来到了北都集团。陈副中在车上坐着抽了一支烟，然后给海志强打了个电话，只说了一句话：“让兄弟们都过来。”便挂断了。陈副中一个人默默地上了楼，在电梯里，他忽然意识到，公安局要抓我，贾朝轩为什么没给我一点消息呢？莫非是背着常务副市长干的？看来肖红林根本没有把贾朝轩放在眼里，说不定先抓我，再通过我牵出贾朝轩。不行，说什么也要让贾朝轩知道这个情况。想到这儿，陈副中毅然决然地拨通了贾朝轩家里的电话。电话是韩丽珍接的，他惊异地问：“副中啊，你大哥不是和你在一起吗？”哦，陈副中听后一下子明白了，贾朝轩在韩丽珍面前撒了谎，大周末的一定是与哪个野女人在一起，对，很可能是苏红秀。陈副中无心与韩丽珍恋战，他应酬了几句，赶紧挂断了电话。他又试着给苏红秀打电话，这娘们的手机关机。陈副中心中暗骂：“婊子！”然后几近绝望地走进办公室。不一会儿，海志强领着几个彪形大汉赶来了。陈副中在办公室的佛像前手举三炷香，默念了良久，才把香上完，然后转身说：“你们几个到楼下看看有没有尾巴，如果有尾巴，想办法把他们引开，别让任何人打扰我，我和志强谈点事儿。”几个彪形大汉应声出去了。
周永年给了丁能通一些建议，特别是那句远小人亲君子，在丁能通的心中久久回荡着。丁能通已经隐约感觉到东周市要有大地震，而且地震的范围是东周的政坛。究竟是震好还是震坏呢？丁能通没有什么好的预感，他似乎感觉到贾朝轩、萧红林、袁熙帆、陈富忠似乎都要被牵连其中，也许他也在其中啊。丁能通这么想着，在东周市事情潜移默化的进行着，发生着。林娟娟打电话约陈富忠出来，要跟陈富忠说一件非常重要的事，但是他提出了条件，那就是让他嫁给袁熙帆。陈富忠已经没有心思去管林娟娟嫁给谁了，而是非常关注林娟娟要提供给他的情况。当陈富忠知道林娟娟告诉他的消息，那就是有人打算动他，公安局要抓他的时候，他着实害怕了。而且他也预感到他的天下到此结束了。送走了林娟娟，陈富忠一个人来到他的北都集团，在楼下打了一个电话，把他的属下全都叫上了楼。海志强略显紧张地问：大哥，是不是出什么事了？志强，公安局马上就要对咱们下手了，你手上有人命，还是远走高飞吧。钱我已经为你准备好了。陈富忠咬着牙说：大哥，我们就贾市长罩着，公安局怎么敢轻易动手？海志强不解地问：哼，贾朝轩太贪婪，权力、金钱、女人他都想要，我看他迟早要自身难保，我们还是躲一段再说吧。大哥，我海志强这条命都是你给的，要是死也得我先去，我不会离开大哥的。就在这时，楼外响起了动人心魄的警笛声，海志强赶紧走到窗前往下看，十几辆警车的警灯闪烁，几十名警察已经冲进楼来。大哥，条子来了！海志强慌张地说。慌什么，拿上那个箱子，咱们走。陈富忠毕竟见过大世面，临乱不慌。北都大厦承建时，按照陈富忠的意思修了一条秘密通道，一个小电梯直通地下一条地道，这个小电梯一般人不知道，这是陈富忠预备逃命的密道。小电梯的入口就在陈富忠办公室的书柜后面。陈富忠一按机关按钮，书柜轰然打开，露出小电梯入口，两个人走进去，大书柜轰然关上，书柜后面传出陈富忠的声音：哼，能抓住我的人还没出生呢。在市公安局指挥中心，副市长邓大海和市公安局几位副局长正在坐镇指挥，手台不时传出干警报告情况的声音：邓副市长，陈富忠不在家。邓大海手拿手台肃然说道：知道了，继续搜捕。手台不断的报告情况：邓副市长，北都集团没有陈富忠。邓副市长，北都大酒店没有陈富忠。报告邓副市长，大唐鱼池庄没有陈富忠。哎呦，邓大海紧锁眉头问身边的副局长：怪了，
陈富忠飞了？陈富忠这小子神通广大，一定有人给他通风报信。一位副局长说。邓大海默谋一会儿，果断地拿起手台说：“石孙山，石孙山，我命令各小组立即对陈富忠在东州的一切落脚点进行搜捕，同时封锁机场、公路、火车站等一切出城关口，抓住战机，一定要将陈富忠抓获。”一辆奔驰在夜色中疾驰，海志强开着车，陈富忠坐在后面。夜黑的伸手不见五指，只有汽车的大灯像是要揭开黑夜的帷幔。突然前方映出几十名荷枪实弹的警察和武警战士，海志强放慢了车速。大哥，前面高速公路路口有警察堵下，怎么办？海志强迫切地问。先把车停下，让我想想。陈富忠冷静地说。志强，这是我们出城的必经之路，掉头肯定暴露目标。大哥，你下车从高速公路下边的农田里走过去，我开车过去试试，能过去就没问题，要是过不去，大哥你就自己走吧。海志强诚心要掩护陈富忠，口气中抱定鱼死网破的决心。好吧，陈富忠想了想说。陈富忠心里清楚，一下车就可能与海志强永别了。陈富忠毅然决然地下了车，猫腰下了公路，消失在黑夜之中。海志强缓慢地驶向高速公路路口。在高速公路路口，石存山正在指挥公安干警和武警战士堵卡，海志强的奔驰夹在车队中缓缓开到武警战士跟前。请出示驾驶证。一位武警战士对海志强说。海志强把驾驶证递过去，武警战士仔细看着驾驶证，上面是海志强的照片，名字却是严殿臣。显然武警战士对这个假驾驶证产生了怀疑，仔细看了一眼海志强说：请出示身份证。哎呀，海志强有点毛了，因为驾驶证上的名字与身份证上的名字不一致啊。对不起，我忘带了。海志强略显慌张地说。这时奔驰车引起了石存山的注意，他警觉地走了过来。海志强见石存山走了过来，心里发毛，他猛然推开车门，撞倒武警战士，往公路下跑去。石存山大喊一声：站住，海志强！海志强慌乱中拔出手枪，回手就是一枪。石存山也拔出手枪，追出几步，一枪打在海志强腿上。几个武警冲上去，把海志强铐了起来。陈富忠出事的消息震动了东州城。就在市民接谈巷议时，花博会破土动工了。承揽工程的是南方一家公司，抓捕陈富忠无形中给贾超轩一个下马威，他有些措手不及。不过贾超轩不是坐以待毙的人，与萧红林暗中较量的更加激烈了。萧红林的软肋是老婆关兰心，这是个什么饭都敢吃、什么钱都敢拿、什么事儿都敢答应、什么话都敢说的俗人。仗着老公是市长，自己是东州市第一夫人，出尽了风头，也为萧红林找尽了麻烦。其实萧红林与关兰心的感情早就名存实亡了，但是官场上离婚是大忌，萧红林还想再上个台阶，当然得维持着名存实亡的婚姻了。正因为萧红林不敢离婚，关兰心就更有恃无恐了。
东周的大事小情，关兰心都敢明目张胆地插手，留下的破绽都得萧红林去擦屁股。再加上整天打着爹的旗号到处承揽工程的儿子，要搜集萧红林的黑材料简直是易如反掌。贾朝轩采取了双管齐下的办法，由老婆韩丽珍多多接触关兰心，不是请她吃饭就是请她逛街，两个人借长妹短的交往。关兰心哪是韩丽珍的对手，时间长了连关兰心有多少钱都快摸清了。另一方面，利用肖伟喜欢苏红秀的关系摸清肖伟情况，同时抓紧到北京活动，蓄势待发。萧红林和袁熙帆也没闲着，主要派钱学礼秘密跟踪贾朝轩，要求贾朝轩到哪儿钱学礼到哪儿，而且发现重要线索要想办法录像录音。钱学礼的反常引起了丁能通的警觉，他给罗小梅一个任务，多接触钱学礼，一定要拿到钱学礼索贿的证据。星期天上午，辛泽银从加拿大飞回北京，丁能通亲自去首都机场迎候。辛泽银下飞机后显得异常兴奋，他告诉丁能通孩子留学的事已经办妥了，并把签证交给了丁能通。这就意味着孩子随时可以出发了。丁能通拿到签证，一想到孩子就要离开自己的祖国，心中油然而生一种难以割舍的情感。丁能通不知道医学的这种选择对不对，对孩子的教育应该是件好事。孩子要去异国他乡了，丁能通从骨子里不愿意孩子离开自己，但是医学认定了这条路，自己拦也拦不住，为了孩子自己只好做出牺牲。丁能通良久没有说话，辛泽银莫名其妙地问：能通，拿到签证应该高兴，怎么这么伤感呢？丁能通苦笑着说：泽银，把孩子送到国外去，与我远隔千山万水，也是无奈之举啊。要不是老婆非闹着让他去，我才舍不得孩子呢。哎，我看你这次回来情绪不错，有什么好事吗？丁能通一边开车一边问。哈，这不是托你老弟的福，由于我使公司成功介入东周地铁工程，公司给我加薪了，授权我全权负责东周地铁工程之事。辛泽银兴奋地说。可是十几个省会城市都要建地铁，竞争十分激烈，国家也要权衡，目前东周地铁上不上还取决于驻京办跑步前进的效率，十几家省会城市的驻京办也都较着劲儿呢。我们对东周有信心，国家也不糊涂，从东周的人口状况、交通状况、地理位置、辐射功能看，东周都应该建地铁。何况你丁主任又是个跑步前进的高手，我不相信这个关你攻不下来。靠我一个小小的驻京办主任力量太小了，还要靠省里的支持，要动员省委书记、省长、市委书记、市长都做国家的工作才有戏。哎，常言道，叫唤的孩子有奶吃，东周还要加大叫唤的力度。为了加大肖市长的信心，你们公司要尽快安排肖市长访问加拿大，眼见为实。目前他把主要精力都放在花博会上了，地铁工作放在了第二位了。这个时候要是能促成他访问加拿大，会重新引起他的重视啊。没问题，只是肖市长总是抽不出时间来。能通，我看还需要你从中斡旋呢。那好，
看在这张签证的份上，我一定努力，你就听我的消息吧。近来一些人大代表对花博园建在琼水湖畔颇有微词，萧红林听了心里很不舒服。为了堵住人大代表的嘴，他约王元璋一起视察花博园工地。两辆奥迪车停在琼水湖畔，王元璋和萧红林分别下了车。王元璋似乎被湖畔的风光所吸引，颇有兴致地说：“红林啊，风景不错，咱们走走吧。”王元璋心里清楚，萧红林是想借自己的威望堵住市人大代表的嘴。之所以同意与萧红林一起视察花博园工程，是因为自己一直想找个机会与萧红林谈谈心。他是不忍心看见与自己并肩工作十几年的老搭档在腐败的路上越走越远。王元璋对萧红林还抱有一丝幻想，希望萧红林回头是岸。湖畔丛生着芦苇、野麻和蒲草，三三五五的红翅膀蜻蜓在苇尖、麻叶和草片上歇脚，而隐藏在芦苇深处的红脖水鸟提倡的婉转迷人。王元璋给萧红林一支人民大会堂香烟，萧红林没接，他摆摆手说：“你的贾中华我抽不惯。”说着从口袋里掏出自己的软包中华点了一支。两个人一边吸着烟一边散着步，看似闲庭信步，其实内心都在较着劲儿。红林啊，还是王元璋开了口，最近外省又有两个副省长腐败掉了，看了报道后很让人痛心呐。很明显，在抓紧制度建设的同时，中央加大了反腐败的力度，教训深刻呀。王元璋的语气意味深长。元璋，如果说从制度上入手的话，我倒赞同高薪养廉呐。萧红林深吸一口烟说：“我不同意你的观点，高薪未必一定能够养廉。有一些国家给公务员或者总统都是很高的待遇，但是照样贪，有的人欲壑难填，人心不足的时候蛇都吞象。高薪和养廉之间没有绝对的关系。”王元璋反驳道：“元璋，你想一想，为什么现在贪污贿赂现象增多了？成本太低了，几千块钱就可以买动一个官员，让他徇私舞弊。如果工资现在涨了一倍，犯罪成本就会增加好几倍。假如局长的年薪十万，那么五十万、一百万也买不动你。为什么？几年的功夫我就挣到手了，我不用冒坐监狱的危险。社会上有多少人能用五十万到一百万去贿赂他呢？在这个档次下的犯罪数量自然就减少了，减少了贪污贿赂犯罪，企业减少了成本，国家增加了收入，这笔收入可以说是巨大的。红林啊，
我认为高薪养廉是一种危险的说法呀，把问题过于简单化了，形成腐败不是钱的问题，有个人道德问题，当然也有制度上存在的某些问题。拿钱来养廉，单纯这么做只是垫高了行贿的门槛，原来5000现在得10000了，所以我认为高薪是达不到养廉的目的的，廉不是靠养的，不养就不廉了，人还是需要一点精神的，还是需要一种信仰理想的。元璋啊，现在大道理已经没有人能听进去了，这绝对不是在讲大道理啊，面对复杂的反腐败斗争形势，你我都应该冷静下来，多问问为什么，经常深刻反省自己，检讨自己，要有慎独的精神，要知道腐败是无孔不入的。元璋，你这话里有话呀，难道你老兄怀疑我不干净？红林啊，眼下关于你的传闻可不少啊，元璋，我知道我儿子和老婆利用我市长的名义给我带来了很不好的影响，但是我本人敢向你打保票，我萧红林的口袋比脸还干净。红林，不是向我王元璋打保票，而是向党打保票，向人民打保票，我们共产党人是讲党性、讲原则、讲做人的人格、讲做官的官德的，我们做领导的只有头脑清醒，把住了舵，才能不翻船呐。王元璋的话极大的震撼了萧红林，虽然自己与王元璋争斗了10几年，但是今天王元璋的话是善意的，然而自己的马已经脱了缰，回不了头了。萧红林凝视着湖水，久久没有说话。